如果能够了解烦恼的源头，就能够转烦恼为菩提。众生在五浊恶世，太多外境的干扰，让心生烦恼。智修法师开示，众生要了解自己起烦恼的缘由，才能解开烦恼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往往因为我们生活在声色当中，由于很多的缘境，都会让我们升起烦恼。假如我们把烦恼从中去认识、去研究它、分析它、了解烦恼从何升起，我是不是可以不烦恼？假如我们用这种方式，就等于将烦恼化成空性，而化成空性之后呢，就转为菩提。那么我们烦恼假如能够转化为菩提，就是最好空性的一个诠释。众生若能了解烦恼从何升起，就可将烦恼转化为菩提。十方新闻黄慧茹、邓正璞，高雄采访报道。